走了半个月，晚上咳是白天咳？白天咳。晚上不咳？不，晚上咳，白天不怎么咳，我晚上咳的比较厉害。咳是有痰没有？好像没什么痰，我就感觉他咳不出来痰，他咳的有点，晚上他剧烈性的咳嗽，就咳的有点吐的那种。吐的。这种类型主要是个过敏性咳嗽，我们中医也称为寒邪咳嗽，就是肺里面卡了一口寒气，导致那种痰排不出来所引起的咳嗽。他中医院查说是急性支气管炎。咳起来了吧？咳了真的有半个月了。有积食内火，有积食热，晚上咳，肺里面是寒气。主要治疗起来，这种情况不能一味的再吃清热化痰止咳药了，所以要用点温药把你的痰和寒气给化掉。我们就一般用小青龙去打底，治疗效果比较好。如果有淤热的话，可以稍微加点石膏跟黄芩。之后要调理脾胃，把脾肺的气补足，把抵抗力增强，这样子孩子咳嗽才能彻底断根。